阿娘。胸中无保庇，情在你心正义，母爱满满的气味，夜夜伴我欢迷，冷在土口都已死，转眼无惊要分离。阿娘，楚公子，我有准备一罐物件，予你伫个路下会当吃。如今我会用得做的，只有安尼。韩小姐，多谢你。韩小姐，我哩咧，你对阮大好吼，阮大哦一定会记的啦。洪天，这段日子，韩小姐为着你的代志，付出了奔波，这点的温情，你唔通讲放袂记。